第2章的题目是大陆。一开始，我把它理解成第1章那条河的延伸。鼹鼠离开地洞，因为河流发现了一个更大的世界。如今，一辆明黄色的篷车停在蟾蜍庄园前，道路、树篱、村镇，还有不断改变的平线，看起来像是自由的下一步。可是读到结尾，我把这个判断收回了一半。蟾蜍口中的远方很迷人，但它真正迷恋的，也许不是远方，而是某样事物刚刚变得新鲜的那一刻。划船失去新鲜感，就被他说成浪费时间。篷车刚出现，又立刻被称为真正的生活。朋友必须跟着出发，仿佛只要热情足够强烈，所有准备都会自己完成。但到了路上，照料马匹、准备早餐、补充用品、收拾器具，全落在水鼠和鼹鼠身上。蟾蜍享受的是出发的想象，朋友承担的却是让旅程继续的日常。这让我重新衡量大陆2个字。道路不只是通往自由的出口，也像一条测试线。一个愿望离开想象之后，能不能承受重复、劳动、延迟，还有同行者自己的节奏？如果不能，它带来的也许不是自由，只是被下一个刺激牵走。全章最鲜明的画面是温暖的黄色篷车和疾驰汽车之间的冲撞。篷车里有床铺、餐具、书架和慢慢移动的生活。汽车只在一瞬间出现，带着声响、速度与尘土，却立刻重写了蟾蜍的注意力。篷车甚至还没有完成一次旅行，就成了被遗弃的旧梦。我注意到，蟾蜍几乎没有真正看清那辆汽车，就已经把自己交给他。这时我想到，注意力有时不是被充分理解的理由改变，而是先被强度夺走，之后才替冲动补上一套理由。阅读到这里，我最在意的问题也从要不要出发移到了谁承担出发的成本。水鼠并不喜欢这趟旅程，却因为担心蟾蜍而留下。鼹鼠察觉水鼠一直想念河岸，也悄悄表示愿意陪它回去。这些动作没有蟾蜍的宣言响亮，却更接近我愿意相信的自由。我可以改变方向，但不能把维持生活的责任和混乱留下的后果理所当然地交给同行者。这也直接碰到我的工作。新的工具、新的模型、新的影像方法，都可能像那辆汽车，以更快、更亮、更强的方式闯入注意力。如果我只因为它们新，就否定前一天仍然有效的方法，我学到的不是进步，而是蟾蜍式的更换。真正值得保留的更新，至少应该回答3个问题：它解决了什么已知问题？它带来了什么新的代价？当新鲜感褪去，我是否仍愿意维护它？我并不完全反对蟾蜍。好奇和热情确实能把停滞的生活推开一扇门。若只有水鼠对河岸的依恋，世界也可能永远不会向远处展开。我的保留是，蟾蜍把热情当成了免除责任的理由，也把朋友的陪伴误认成随时可以调度的资源。于是，他的自由越来越像失控，而不是选择。读完这一章，我留下的判断是，自由不只在于能不能追上下一个新鲜事，也在于能不能对上一个选择负责。道路之所以辽阔，不是因为它允许我们不停抛下，而是因为每一次转向都会让代价显现。下一章，鼹鼠将走进野林。如果这一章展示的是被速度夺走的注意力，那么下一章要面对的也许是未知带来的恐惧。到那时，陪伴不再只是温柔，它可能会成为真正的保护。